大汉像打雷的柯基，他又来了。我好像听到了大汉的声音。我开灯看看什么情况。哦，佛山在打大汉，咋回事？把他撵出去。你还让不让我们睡觉了，伏特加？你打汉盖过了我们2个人打的啊！你是不是在报仇？我平时打鼾是不是吵到你了？佛家还在打，我丝毫影响不了你打鼾，是不是？还愈发，哇塞！好吧，你打你的，让我们欣赏你的打鼾表演吧。你怎么回事啊？快！你怎么不打了？又来了。这说打就打。